天安呢？是啊，你若知，你就自由咯。阿母，你哪知影？迄哪会唔知？早起王阿社有来，我已经将你卖互伊，定金嘛摕咯。不是啦，是另外有一位人客摕1万块，要来甲我赎身。哈！1万块？迄你大讲会出来啊？阿母，你以前毋是讲有1万块就会当互我自由，也这阵咯，这阵无同款咯。一定爱10万块才会用你。我就是将你卖互王阿社10万块。什么10万块？阿母，我啊？那10万块你摕啊！若无10万块，死都免讲。